五洲公益协会持续关怀弱势，得知黎明敬老院每天要烹煮三餐给100多位的服务对象来食用，需要很大量的食品和调味料，因此特别采购了一批罐头食品还有食用盐，送给了黎明教养院，希望可以减轻机构的负担。继认养吉安乡路灯之后，五洲公益协会在关心弱势机构，得知黎明教养院每天要供应三餐给100多位的服务对象使用，需要大量的食品和调味料，因此特别采购一批罐头和食用盐送给黎明教养院。黎明教养院一直都是物资很缺乏，然后在这个最近呢，他们又说在米啊、玉米还有盐巴这些物资，他们一直都很需要社会的一些捐助，那我们五洲就发心也长期关心我们黎明教养院的整个物资的这个缺乏的部分，所以我们这次有发心就是做这次物资捐赠的部分来表达我们对黎明的关心。好，我们提供一个抛砖引玉的这样的一个作用，希望大家可以发挥爱心，尤其是最近土耳其的一些地震，我们最近可能五洲也会做一些行动，希望可以表达我们对整个世界还有我们整个花莲的爱这样子。追大批的物资挹注可以让机构的服务对象吃好一阵子，黎明教养院非常感谢。今天非常感谢花莲五洲公益协会带来爱心物资，那特别是我们非常使用的玉米粒、盐巴等等的需求来到教养院，那这对我们教养院的公膳有非常大的帮助。我们教养院一个月大概将近有12000人次的公餐，那平均一天至少要有450人次的公餐，对，所以这样的一个帮补对我们的公餐的一个成本有非常大的益处。那也欢迎社会各界，欢迎响应，那如果有需要就是捐物给黎明的，都欢迎跟我们黎明的伙伴联系。五洲公益协会希望可以发挥抛砖引玉效果，号召更多社团一起来关怀弱势。谢瑞慧欢迎报道。